shit。哦，Hello， 听得到我的声音吗？欢迎来到美好的周六下午。现在时间呢是下午4点左右。在影片开始之前，我想要先跟大家说声一声不好意思，因为现在在骑车的途中，所以我是把我的麦克风就别在我的安全帽的风镜上面，在这边，我相信大家应该看得到。所以我现在暂时是没有办法把我的麦克风拉上去啊。那我现在呢，现在骑车前往城市的途中。这个周末准备要来一趟很美好、很舒服的一个露营，然后兼着风景摄影的非常舒服的一个周末。对于我这种经常在外面野营啊，然后经常不洗澡的人来说，我想已经是没有什么可以比有水、有电，然后还有热水澡还要更舒服的。如果还要说什么可能更幸福的事情的话，大概就是今天的天气预报了。因为从今天的天气预报上看起来，今天的日落有可能会是非常漂亮、非常艳红的一个晚霞吧。因为今天西南部的天空看起来在傍晚的时候都会是一片很厚重的高云，对，如果运气好的话应该非常漂亮。可是我必须说啊，非常遗憾的一件事情，也是非常现实的一件事情，就是从我现在身边的天空看起来，我觉得这个天气预报好像并不是那么值得相信。因为我想大家应该也看得到我的四周，这个天空是一片就是非常灰蒙蒙，然后非常浓厚的乌云啦。所以到底今天傍晚日落会是怎么样，我们就只能继续看下去了。好了，那我们就待会见喽。很明显的，看来气象预报是错了。哇，我的四周现在是一片非常浓、非常浓密的一片浓雾啊！哇，看来今天真的是看不到漂亮的日落了。不过我觉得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像这样子的浓雾，其实也很有机会能够带来非常漂亮的画面。虽然不是很漂亮那种很史诗的日落的景象，但是在这种浓雾里面，通常也能找到一些很静谧、氛围很特别的一些景色吧。所以我现在正在收东西，要把东西搬进我帐篷里面。等一下我收一收，收完之后，如果还有一点时间的话，我也会在这附近到处去找一找，看能不能去捕捉到一些其他的漂亮的景色。但是我想来都来了，那趁我收东西的时候，不然我就很快速的也来一起分享一下我这次露营带哪些东西好了。首先第一个就是这是我的麦克风啦，就是上次大家都看过的那个Holy Land 的 Landmark 2这个麦克风，因为我必须得要收音，所以我一定会带着它。然后再来呢，滤镜包，就是里面有我的各种滤镜，包括我的 ND 滤镜啊，我的减光镜啊，我的渐层减光镜啊等等的滤镜架什么都在这个里面。这是我一定会携带的东西，就是医药包，我随身都会携带的，因为有时候在野外难免会受伤，你就需要一个医药包嘛，这个我都会带着。然后，如果你们有看我上一集的影片的话，一定都已经有看过了，就是我新做的一个新的相机的收纳包深度比我之前做的相机包还要更大一点，所以可以更好、更方便的收纳我的相机。当然也会带着出门啦。再来是我的厨具们，就是包括一个小小的450ml的一个小钛碗，然后一个钛杯，然后酒精炉，然后酒精，然后一个叉匙，就这样子很简单。因为我通常不会煮太复杂的东西，就是只是用水煮而已啦。然后我的食物们，就是今天晚上还有明天早上的早餐啊，就是泡面啊、吐司啊，还有一些咖啡、调理包之类的。再来是我的衣物我的衣物通常都很简单，尤其是像这种不是高海拔，其实我衣物真的不会太多，我大概就是带了一件，可能明天清晨的时候要保暖用的一件羽绒外套，然后
晚上可能睡觉，如果比较冷的话，会穿的一个稍微保暖一点的保暖层，羊毛袜跟我的手套，然后里面还会有一个压缩毛巾，我就不拿出来了。然后再来呢，就是这是我的化纤被。它其实跟睡袋很像，但是它不是一般的睡袋，因为一般的睡袋是把你的身体整个都罩住，就是包括你的背后嘛，它是把你就是像一个虫蛹一样，你就是睡在那个像虫蛹一样的一个空间里面。我使用了这是被子的形态，就是我觉得我有机会可以再说一下，这是算是轻量化圈子里面大家比较常会使用的一种装备，因为它的好处就是它去省去了一般传统的睡袋背后那一块羽绒还有那个布料的重量，它就是只有保暖在前面，那至于你的背部的保暖呢，就是去靠你的睡垫，这样子其实就足够了。它很轻，尤其我这一个其实是算是比较，我是用来在夏季用的，夏季低海拔、中海拔用的，所以它重量真的超级轻的，大概300多克而已，非常的轻盈。再来就是我的背包啦，这就是我的 Guzman Gear 的这个 Mariposa 一个背包，是50公升，不对，60公升的一个背包。然后我的雨衣 Montbell 的 Versalite 水袋跟滤水器。然后再来就是护膝啊，如果我明天一时兴起想要去爬山还干嘛的话，我大概会需要穿一下护膝这样。然后背包的背后呢是我的睡垫，它就是一块非常简单的泡棉睡垫，也就是我用来做相机的那个睡垫的更薄的一个版本。那这个睡垫是我裁过，它大概就是60公分还70公分左右啊，其实就是符合我的背长的大概一个大小，这样就好。那在睡觉的时候，我基本上就是像这样子。躯干的上半部睡到上面，至于下半部就是靠我的背包来去做一个衬垫这样子。那当然，有些人可能会觉得这样子睡起来非常的不舒服我得承认真的是不太舒服。可是终究我觉得是习惯了就好了，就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至少对我而言。再来是一个比较奢侈的一个奢侈品啦，那也是只有我可能露营，而且是我想要很放松的露营的时候，我才会去携带的，就是折叠椅啦，就是露营的折叠椅啦。我通常根本就不可能带椅子在身上，因为我其实也比较习惯就是坐地上了。但是有时候你如果不坐在椅子上，有时候还真的是会腰酸背痛。那像这一次的露营行程，我想说，不然我就奢侈一下，所以我就额外带了这个露营椅。然后在最后呢，就是我的脚架啦。那我想这应该不用我再多做介绍了啦，这是我外出摄影一定会携带的一个必备的一个东西。那这些大概就是我这一趟露营之旅携带的装备啦，其实不多，蛮少的，也是我平常大概外出摄影、外出拍照有露营啊，或是野营的时候带的装备，大概就是这样，都不会差太多。那么我们就准备去四周走走，看能不能拍到一些漂亮的景色啦，趁着还有最后一点的阳光。OK。天啊！我确定我刚刚没有拍到。你们刚刚相机是架在那里，应该可以看到我的身后啦。我从身后看过去，是可以看到我的前面是一片非常夸张，就是橘色的云彩日落的太阳呢，就是在云彩的正中间，一颗非常金黄色的，就这样子慢慢的降下去。然后它的上方因为水汽，然后还有附近的那个云层的关系，所以就透出那种往四面方射散开的那个光芒。画面非常的梦幻，非常的戏剧性，然后只能说一切真的都来得太突然了。我刚刚呢，其实跟各位讲完说，我准备要出去找其他雾中的风景之后，其实我还没有离开，因为我想说待会有可能会下雨，我很担心下雨，所以我就赶快把我的帐篷可以看到那边前面，我就搭了一个我的小小的一个算是一个天幕啦，很迷你一个天幕搭在前面。结果天幕搭到一半，我想说，奇怪，为什么我的手上开始有橘黄色的光线，好像四周的光线变了。然后呢，我一往西边看过去，就看到了刚才那个景象，真的是非常的夸张，整个天空都是橘黄色的这样子。不过稍微我觉得有点可惜的一件事情是，因为这一切真的来得太突然太快了，我能做的选择很少。我真的是马上就是抄起相机，然后架在脚架上之后，立刻就跑到了我旁边的这个观景台，就开始找地方拍摄。但是大家可以看到我的旁边，其实空间其实腹地不是非常的大，我能做的移动很少，然后呢又有很多的，就是这应该是梅树吧，还是樱花树在我的旁边，所以我其实能够去找到好的视野的位置本身就不太多了。那我这样子看过去之后，其实我觉得有一点可惜，因为
我的面前看过去这个山脉，虽然它有一定的层次，但是整体而言对我来说，我还是觉得稍微少了一点重点。如果不是因为这个非常漂亮、非常耀眼的天空的话，那这些山峦其实某种程度上来说，算是有点相形失色的，就是我觉得有点可惜了一点啊，没办法很好去衬托出这样子一个很梦幻的一个橘红色的一个色调，这样日落的景象，有点可惜。但是没有关系，我还是拍到了一张算是很难得，然后也是很戏剧性的一张相片吧。哇，真的运气真的是太好了。那现在呢，可以看到我身后的天色已经越来越黑了，现在已经是日落之后了。那我现在正在非常快速、非常紧张的跟时间赛跑啦，因为我打算要捕捉最后的天空一点点，剩下来的最后一点点的日落那个色彩。那可以看到我的后面，我的远方应该是六龟那一带，然后上面呢有绵延的山峦。我觉得很有趣的一个景色是，因为在这个山峦的下方，可能是有一些就是雾气吧，或是水汽吧，聚集在那个山峦的下方，所以可以看到我的前方的山峦的山腰以下，基本上都是笼罩在一片雾气里面。那只有山顶零线的部分有从云层之中去透出来，更上方厚厚的云层之上，还可以看到就是金黄色、火红色的露出一点点这样火红色的天空。那我就打算要来捕捉这个景象。那我用1:1的比例来去做拍摄，然后把前面的那一排就是从雾气里面露出来的山峦放在我的画面的正中央的下方，就是比较靠底的位置。然后山峦的上面一点地方，就是我刚刚说的那个火红色的云彩。我不确定这样子这张构图能不能算是成功，但总之就赶快来拍摄了，不然已经快要来不及了。好 ，ISO 100 F9 快门1.6秒。那我今天的晚餐呢，就是最经典的日式味噌拉面，然后配上我的热可可啊，请不要这样子怪我，请不要骂我啊，因为我真的不是一个非常重吃的人，我也真的厨艺是非常差，差到一个不行啊。我大概最多能做到大概就是煎蛋了，但是大家也看到了，我今天其实并没有带煎蛋的装备过来，所以我当然是不会煎任何东西了，我就是吃最简单的泡面了。啊，我每一次只要出门的时候，然后我老婆啊，然后我朋友啊，跟我一起出门，然后看到我吃这个东西，他们就会真的是就会觉得很傻眼，明明就来露营，怎么你吃的东西还是吃个泡面这样子？但是没办法，我就真的不是一个很重吃的人，然后厨艺又很烂，我真的也变不出什么把戏，没有办法。那今天啊，真的是出乎意料。哇！我今天大概在下午5点的时候才到这个露营区吧，然后等到我扎营扎完，都已经6点出头了，就是距离日落大概只剩下这半个小时左右。那结果没想到，真的就在这个短短的半小时，就看到刚才那个非常夸张、非常漂亮的那个景象，真的是意料不到。就是有时候你真的是你完全没办法去预测你四周的景色会是什么样子。像刚才明明就四周都是一片非常浓的浓雾啊，真的是没有人有办法预料到。突然间，那个浓雾就会这样子散开，而且还刚刚好，就是在日落那个当下散开的啊，真的是很难以想象。然后也是运气非常的好。那明天呢？明天的天气预报我已经有先看过了。我可以说是跟我今天早上出门的时候看的天气预报，可以说是已经完全截然不同了，已经是一个180度的大转变。一样的地方大概是往东边看过去，一样都还是会有高云在天空中。可是转变最大、最麻烦的地方就是明天早上日出的时候，也就是大概清晨5点，藤枝这一带的上空有可能会下雨。所以也就是说，如果运气不好的话，明天早上有可能我会是身在一片雾雨之中啦。以这个海拔来讲的话，可能不会是大雨，也许就是在雾雨之中。
如果运气好一点，那或许雨可能没有聚集过来，或是天空开了一个小部分，那我就可以去看到很漂亮、很壮丽的，就是被染成红色、很漂亮的天空了。那如果运气再更好一点的话，甚至如果说雾雨不是那么的浓，如果雾雨是薄薄的雾雨，有可能更有机会能够去看到，就是日出的阳光去照亮，就是雾雨，因为雾雨会去折射日出的光线，可能会让整个环境变成一片更浓、更漂亮的更夸张的橘红色，就像我们今天下午看到那个景色那样子。不过我觉得我在这段时间学到一件事情，就是可以有期待，但是不要把期待看得太重。可以期待有好的天气，可以期待有好的景色，但是最好不要给自己一个很明显、很明确的一个就是想要拍摄到的目标。因为如果当这个目标无法达成的时候，因为你无法控制天气，你永远无法控制这些变数，所以当这些事情真的没办法如你所料，没办法达成的时候，那你可能就会很失望。那反而应该要做的事情，可能是在那个当下尽可能的，就是保持你的期待，然后面对当下的情况，去做出最好的判断。我想大概是这样啦，这可能是我这段时间学到的东西吧。好啦，我觉得我的废话有点讲得太多了，再这样跟你讲下去的话，我觉得我的晚餐大概都要冷掉了，所以我想我刚把我的晚餐吃完，然后就跟各位废话。吃完之后，我就要赶快去洗个澡，然后要回到帐篷里面去休息了。那今天下午拍到那几张照片，如果说你们有什么想法的话，也欢迎你可以在我的影片下面留言，让我知道。那么我想我们就晚点见咯。我觉得我就不提我昨天睡得有多早了，从我这个有点疲惫的嗓音，你们应该就听得出来。不过有一个最好的消息呢，就是今天早上的天气看起来是真的非常的晴朗，是超级晴朗的那种晴朗啊！从东边看过去，整个天空是非常清澈、非常干净，然后甚至天上都可以看到满天的星星，哇，真是非常漂亮。那我现在时间大概是早上的5点多，5点出头。那我要趁着太阳还没有出来，我要爬上这个露营区的一个制高点，然后从这个制高点来去寻找今天早上要拍摄日出的位置。我现在呢是在就是露营区的茶园旁边。这个茶园它其实算是在这一带吧，就是这个人线上这一处大概最高的一个位置，算是一个制高点。从这个位置看过去，我就可以直接去看到整个就是非常高耸啊，然后绵延那个中央山脉。可是有一个小小的问题，就是因为茶园毕竟是私人的土地，是露营区的土地。那我昨天我忘记先寻求就是原主的同意，我没有问他说我能不能踩进他的茶园里面，所以我基本上我就不太敢走进去他的茶园，我就只有在茶园的外围比较高的地方。也就是因为我没有办法走进茶园里面，所以其实我觉得我现在的位置不算是一个真的非常好的位置，我能够去做的构图算是蛮有限的，因为我的前面有很多的前景都是被茶园的茶树给挡住的，茶树有些长得比较高，大概有到我的腰的高度吧。
所以就这算是一个比较尴尬的一个点啦。那也没有办法，因为我没有先问人家同意，我就也不太敢去走进人家的茶园，就只好在这个比较次好的一个位置来去做拍摄。那我的面前呢，现在可以看到的是绵延的中央山脉，然后呢还有远方比较远一点的玉山山脉。那我现在是把我的镜头去面向了玉山山脉的位置，因为往中央山脉的方向看过去，其实，我现在这个位置比较没有办法去做很完整的拍摄，因为四周都是比较高的茶树嘛，会去遮挡到我的视线，我就很可惜没办法去拍摄到中间的中央山脉。不然，其实我原本是很希望能够去拍摄到中央山脉的西南山啊，还有石山的。那我会选择以玉山山脉来做拍摄，另外一个很大的原因，也是因为现在其实玉山山脉的方向。那个零线的上方呢，其实有很多的被日出的阳光给染成红色的云朵。那相对于就是中央山脉的方向，天空是一片的非常清澈的样子。我觉得玉山山脉这个方向其实是就是在色彩上是显得丰富的多啦，所以我才以这个地方来作为主题去拍摄。那太阳现在正在缓缓的往中央山脉的后面慢慢的升上来，那我必须要赶快来找时间来拍摄，在这个云朵的颜色消失之前赶快做拍摄。OK，ISO 100。F9 快门0.6秒。可以看我的面前呢，已经是阳光从那个山的后方啊，已经去透出来了，然后去照亮了我前面比较高耸的山头。那比较高度没有那么高，然后或是一些山腰的位置呢，其实还是沉睡在深蓝色里面。但是在深蓝之上，可以看到的是金黄色的山头，被阳光照亮的山头。那刚才开始录影之前呢，其实我已经拍摄了几张相片了，成不成功我其实不是非常确定。但是呢，我现在已经把相机再转向了直接面对玉山的位置，因为我打算要用比较长焦的镜头，因为我现在这个大概接近200的焦段吧，用这个焦段来去压缩出我前面的就是这个景色，去把玉山去直接孤立在我的画面之中。我希望去做出一个比较抽象一点点的构图，去利用玉山被照亮的玉山，还有前面一些比较曲折然后绵延的这些零线，去用这些元素来去作为一个比较抽象的构图啦。总之就是用这个方式来去做拍摄。OK， 好 ，ISO 100 F9 快门1/15秒。前面的景色变得更夸张了，现在是阳光已经完全穿过山头，然后已经照亮了我前面的地景，然后我可以看到就是在山谷之间缭绕着淡淡的一个云雾，就是看起来整个是非常的像是在水墨画一样。那我打算要来拍一张就是环景的相片，因为我觉得光是这样子拍一张单张的相片好像真的有点可惜了，所以我决定赶快来拍摄环景照啊。但是因为可以看到我现在站的这个位置，脚架摆的位置其实不算是非常的稳，所以我拍摄全景照有可能我有点担心啊，可能相片会晃到，或者是说我有可能没办法很好的去拼接起来，我就不晓得。但是没关系，不管怎么样，我们就来尝试拍摄一下了。OK， 好，第一张相片，再来拍摄第2张、第3张相片、第4张，最后1张。OK， 好了。老实说，这幅全景照确实不算特别成功。一来我按下快门的时候，光线已经不再是几分钟前阳光刚照亮山头时的绝佳光线；二来因为脚架的高度不够，我始终是避不开前方茶园里突出的枝干，使得构图不如我想象中的纯粹。不过另一幅在我录影前拍摄的相片却是让我满意的多。黎明的阳光越过中央山脉，洒落在玉山山脉南侧陡峭的棱线，也照亮了近处的山棱，使得前后2处亮点相互呼应，为画面带来了绝佳的张力。不知道你更喜欢哪幅相片一点？欢迎你在影片下方留言，让我知道。
那我现在在准备我的早晨的第一杯咖啡。那我热水待会烧完之后就可以好好来泡了。今天的早餐呢，吃的跟平常不太一样。今天除了吃最经典的吐司之外，我还打算再加点不一样的东西，在里面加个香蕉啦，补充一点纤维吧。香蕉夹吐司，吐司夹香蕉啊，讲错了，看起来非常澎湃的一个早餐啊。哇，我忘记讲了，它这个吐司呢，其实跟一般的吐司不太一样，因为这个吐司其实是我母亲大人啊，她自己手做的吐司。她自己是很喜欢做烘焙，还有做料理，所以她每隔一段时间，她心血来潮的话，就会做个吐司，然后就寄给我们吃，这样子，蛮幸福的，在山上吃着妈妈手做的吐司，是很开心的一件事情。那么我刚刚在茶园等待日出的时候，其实我已经有先查一下待会的天气预报了。虽然说现在看起来四周其实是一片非常晴朗的蓝天，是蓝天白云，但是从气象预报上来看的话，待会大概中午过后吧，大概12点之后开始藤枝，然后西南部的山区这一带大概就会开始降雨，而且那个雨看起来不是绵绵细雨那种小雨，可能会是有一点算是雷阵雨吧，就是雷雨啦，就是不会是很好的天气这样子。所以在考虑到这个天气情况，我觉得我待会很有可能就不会再继续沿着老龙溪林道继续往上骑，继续骑到藤枝的深处去了。我可能就会选择就是下山，一方面也是为了安全，那另外一方面的话，也是因为其实在大雨之中，我也不一定有办法拍到更漂亮的相片。那所以我想，如果没有意外的话，如果我待会没有找到什么其他替代的方案，没有去其他地方拍摄的话，那这部影片大概到这边应该就是一个结尾了啊。如果有的话，那你们大概就是我也不晓得，大概就是会看到可能在几个 B 落之后，那接下来我会出现在别的位置吧，我也不晓得。但如果没意外，那这里应该就会是这部影片的最后的结尾。那我就希望大家会喜欢这部的影片啦。在这边就先跟各位说一声道别，先跟大家说声拜拜啦。那如果说你喜欢这部影片，也希望你可以在下面留言，然后帮我按赞，或是甚至帮我分享出去。如果你没有订阅我的频道的话，也希望你可以订阅我。我之后也会抛出更多的有关于摄影、有关于露营、有关于户外的这些主题的影片。那我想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